出轨，怎么办？你不要碰着我，别笑行吗？好假，我已经抖得不行了。哪里假？你试点，好好好好好好，别拽了，万一拽起来。哦，不对，优兔不是不能说话吗？没事。然后等会再把它拿出来，拿卫生纸一包，好几包呢。好，再。好家伙！好家伙！好家伙！抖了，抖了一下，你好家伙！行了。